大家好，我是左大，今天是2022年的5月27号，早上我们从帐篷起来的时候大概是6点半，然后做了一锅鸡蛋泡面。文海他们就在文海和这个杜文仁老先生就在海滩上去撒野，去拍各种照片，去拍背影，去拍大海，在大海边感受一下大自然的这种温暖，然后天空也特别的透彻，神清气爽。然后我们就8点左右就吃完了，然后跟他们说现在有半个小时的自由时间哦，你们可以玩一下，然后我就去把碗洗了，锅碗洗了，把帐篷收了，然后我们8点半出发。然后到8点半的时候，我出发的时候，我想起一个东西，我们说我们可以拍个剧情短片，然后我就设置两个机位，我问了杜文仁这位哲学家一个问题，我说世界上最聪明的人是谁？我本来以为他不会上当嘛，结果他说最聪明的先生是上帝。要是他说不知道的话，那我就可以说，因为我有谦虚的品质，我不能说出这个人名字。然后另外一方面，由于我有诚实的品质，我应该说出这个人名字。如果你已经猜到了是谁的话，那就感谢你让我既保持了诚实，又保持了谦虚的品质。这是一个常见的笑话，结果老先生没上当，所以短片不过还是有意思啊。我跟短片里面后来我还问我哲学为什么关心哲学，我说哲学是蛮重要的东西，它指导我们对是非对错的判断。然后短片录了大概10分钟，然后我们出发的时候就差不多已经9点了。本来我是打算走完松花公路，然后再去台新银行去申办一个开户，看能不能开户成功。如果不能开户成功的话，也做一些声音的记录，证明这事情发生过。因为我上次去台新银行开户，他们要我填一个问卷，这个问卷我觉得跟我开户没有关系，我拒绝填。然后他们就说你不填的话，你不能开户，不开户的话，我就不能入职新竹货运去帮人家送快递，所以我就没办法，所以我想还是想得到新竹快递这个兼职工作，每天去给瑞穗市区的人送快递。所以今天由于时间关系，我们快9点才出发，约了潘晓雪老师要11点碰头，所以我一路上开算一下时间，只能刚好到潘晓雪老师家不会迟到，所以我就取消去台新银行了。见到潘晓雪老师超开心的，他原来认识我，因为我参加过他的2次活动，一次是华泽老师来花莲交流，我有参加活动，参加活动之后还小雪老师还请我们吃饭来着，所以他是记得我的。然后这次文海专程来花莲，一部分的原因就是要帮我带我去认识一下潘晓雪老师。我找潘晓雪老师的缘由是因为我知道潘晓雪老师曾经是东华大学艺术学院的院长，他虽然退休了，但是我还想问一下他，假如我去东华大学念书的话，能不能有什么途径？结果很开心的他告诉我，以我的这个社会活动的经验和资历，其实会有很多院校、很多系会抢着要我，所以我就打算去东华大学研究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系是适合我的。小雪老师还告诉我，其实有些系不用考试，用同等学历的方法就可以去读硕士、研究生。也许，假如我是为了拿文凭的话，我就不用再去重新读高中、读大学什么的。所以我看看能不能得到这样的机会。在潘晓雪老师家的书房里面，这个杜文仁老先生，这个台大哲学系的哲学硕士，他简直就把他的书柜当成自家书柜，对于这种哲学家的名字，
他的作品，甚至这个作品的出版社还是翻译者如数家珍，娓娓道来，所以他给我开了个书单。本来以为就开个书单，这个录影的过程，因为手机没电，没有保存下来。不过回到加州，看到那段影片在，他开书单的那段影片还在，太高兴了。然后在小雪家聊得很开心，然后我还问了小雪老师艺术和技术的关系，然后他从艺术史来做了一个非常详细的阐释。然后在小雪老师家待从11点待到下午快4点，然后我们就开车回到了瑞穗。然后回瑞穗的话，我就请他们带他们来到我租的房子这里，我去租了一个透天厝，然后里面有4个房间，其中一个房间被我弄成了这个我的，以后成为我的直播工作室。我的那些灯啊，直播的灯啊，还有录影的设备没拿过来，是我搬家那傍晚，所以我还另外3个房间是有床的，已经放好那个床垫了，然后文海和杜文仁先生不嫌弃的话，就先将就着盖个被子，或者是盖一个睡袋，就在这边玩几天，然后就带他们在附近看看风景，拍拍，空拍素材，继续就各种各样的问题和杜文仁老师抬杠。杜文仁老师真的是一个人间活宝啊，所以他对哲学的了解，他开的书单。他提供的一些线索对我来说是非常重要的，所以感谢文海介绍，昨天介绍杜文仁先生给我认识，今天介绍潘晓雪老师给我认识，然后文海和杜老先生在我的这个租的房子里面，他们休息了2个小时，然后晚上7点，然后我带他去竹城吃晚餐，然后再带他去泡温泉，结果。我去泡温泉找了我们瑞士在地的一个朋友，叫简德渊。简德渊也是一个关心社会议题的一个在地的企业家，然后找他聊天，然后他和杜文仁先生他们是年龄相仿的。简德渊是1966年的，杜文仁是1962年的，可能小4岁而已吧。他们对台湾的历史议题超级熟悉，所以。通过他们聊天，我才知道原来台大的征税系以前是受国民党政府严密监控的，因为这些人确实也在后来成为社会运动中重要的一个中流砥柱了，然后这足以证明哲学重要。然后在简德渊那边聊聊会天，聊到9点半左右，我们再去。找另外一个温泉，一个日治时代的温泉，红叶温泉去泡温泉，在那边泡泡温泉，冷水里跳到热水里，热水里跳到冷水里面，超刺激的。然后我还看到了一个青蛙，它可以跳到温泉水里面，蹦蹦蹦蹦3、4下。可惜我录的时候，它在水上面跳得起来，然后跳得起来，可以从热水里面跳，又跳到岸上，所以很神奇。我想拍这个镜头，结果。拍不到，他不可能在水里面跳了。然后就晚上回到家和文海又打开 Google 地图看一下了。假设拍空拍素材的话，去哪里看景？然后看到差不多凌晨了。我现在在很辛很累，我没办法做这个 vlog 了，所以刚刚睡了一觉，4点多起来，我现在来补拍这个5月27的 vlog。所以，这是我5月27的 vlog，感谢大家的观看。今天又啰啰嗦嗦讲了差不多10分钟，感谢大家，下期再见，拜拜。